大选一天参与投票，民主相当紧要，心里想最重要，这政府被换掉，公众遇了分担恶笑，大马贪官心也乱了，同党终出招了，不少的票站里外路也投选票，某个事情大概不妙了，今天国民从何黑金买票无助，眼看能定胜过漆黑混了假票，总有贱人玩弄这种骗局，面对奸招不算败了，民心应该醒了，民主的脚步换不了，在抉择时应革命了，使所有热情会熄掉，一决定便要行动。